后来台湾这个武汉肺炎死亡的病例是中部一个排车的司机，这个排车是无合法的，平时是未公开来排班，或者是有人客，拢是透过预约会到机场、高铁站或者是火车头去接送人客，卖红包车载自由行的游客到各景点去佚佗。因为这个死亡的个案，讲即摆车行拢无人叫车咯，生意受到真大的影响。 武汉肺炎头一个死亡案的中部白牌车司机来到伊所属车行，同事讲代志发生后拢无生理验。附近有不少人知影讲，死者伫这间车行服务，有店面挂出停止营业的告示。 大家拢真紧张，死者洗车会去倒位接触过什么人？当办公室的司机讲，因为白牌车无合法，未去外口招人客，大部分是用电话约好的，一般会到机场载自由行的人客去每一个景点，也是到高铁站接这个商务人士，另外卖到车头去载外地游客。上班是拢早班，是中班还是暗班？司机拢无想要加讲，因为白牌车无合法。监理站知影这个消息了后，将对车行甲司机开罚单，嘛提醒乡亲白牌车无受到监理站的控管，无上合法的机能车，司机会挂喙罨，也是定期消动。